据日本共同社报道，日本汽车制造商斯巴鲁公司27号公布了关于篡改新车燃效及尾气检查数据的调查报告。报告判定违规行为是在统管质检员的班长指示下进行的，有组织参与的违规行为，且持续时间很可能超过了15年。斯巴鲁公司社长吉永太之当天前往日本国土交通省提交了该报告。目前，9种车型的903辆汽车被确认存在数据篡改，篡改对象除了运动型多功能车“森林人”之外，还包括提供给丰田汽车公司的跑车“86”。报道说，斯巴鲁在群马县太田市的工厂实施新车出货前的最终检查时，篡改了燃效及尾气的检查数据，篡改行为很可能是从2002年就开始了。对此，公司方面解释称，由于汽车品质不存在问题，没有召回的计划。据悉，该公司的质检员透露，即使测定数值在标准值范围内，也会担心自己因记下不佳的数值被追究能力不够。对此，社长吉永太之在27号的记者会上道歉表示，篡改数据属于遵纪守法上极其严重的问题，公司上下将认真反省，防止类似问题再次发生。